好，宠粉的仪态又来了。娱乐圈的明星分为很多类型，但是如果出演言情或偶像剧，而且在其中担任男主角，那么颜值必然是在线的。曾几何时，那些古装男神们个个让人惊艳，哪怕是以前的造型如今看起来有些尴尬，也无法阻挡他们的魅力。然而现在的男演员却恰恰相反，他们的长相和气质都让人大跌眼镜，特别是在离开了美颜滤镜之后，更是让人不忍直视，观众确实是有一些接受无能了。今天仪态就带大家来看看长相吃亏但是主角戏不断的男演员吧。首先第一位说一下杨佑宁，他的起点非常高，22岁出道，第一部作品《17岁的天空》就让他拿下了一个金马最佳新人奖，可谓一战成名。这是一部同性题材的电影，明明是两个男主角，杨佑宁因这部片子走红，之后混得风生水起。另一位主演周群达却至今仍籍籍无名，这说明运气这玩意儿真是上天随机撒下的碎片。杨佑宁从出道以来就像开了挂一样，拿下金马新人奖两年后，他又凭借电视剧《圣灵的星光》提名了金钟视帝。2017年左右，他把工作重心转向内地，竟然没有一点水土不服，上来仍是顶级资源。他参加了《花儿与少年》这种大热门真人秀，主演了《都挺好》《风声》《流金岁月》《上阳赋》《天龙八部》等多部剧，基本都是男主角。第一时间，他开启了霸屏模式，观众只要打开电视机，哪哪都有他。他的外形阳刚硬朗，但脸型过长，面部线条不够柔和，演个铁血硬汉、糙汉子啥的，确实是没有什么可以挑刺的。但是要挑战风流倜傥、温润如玉的古代谦谦公子，着实有点劝退观众。记得《上阳赋》里，他饰演女主的竹马，一个白月光一般的存在，但他在本就不算精良的浮化造型之下，显得十分不美好。而且他的演技来了内地之后，好像跟内地演员之间有弊，常常让观众很难入戏。《上阳赋》播出的时候，很多人吐槽他像倭寡，说他把天皇贵胄演成了马夫，并叫他骆驼祥子。不过他的涵养倒是不错，网友们的吐槽他照单全收，还自己画了一个骆驼，披了一个自己的脑袋，说自己是骆驼幼子。王大陆2008年出道之后的6-7年一直都是演小配角，运气好演男三男四，运气不好男恩都是有可能的。2015年《我的少女时代》是他第一次演男主角，作为一部青春系列的电影，该片没有太多的套路，当时小火了一把，王大陆也因此被内地观众熟知。也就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王大陆的大本营转向了内地，接着主演了《28岁未成年》《狼殿下》《鬼吹灯之牧野鬼市》《角珠战》《以吻定情》等多部影视剧。他演的角色有校园里的高冷学霸，有武功高强的古代郡主，但所有的所有都不如他的大嘴给他带来的知名度高。几年前他参加高能少年团时，一张坐过山车的照片火遍全网，本来就偏大的嘴在广角镜头下更是大得夸张，节目一播出，这张照片就被做成了表情包流传于网络，纷纷调侃他能吃小孩。不过虽然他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帅哥，但是性格非常讨喜，大嘴出圈后他也没有偶像包袱了，什么颠覆的动作他都敢做，走到哪里都拉别人拍大嘴合照。总体来说，他是用好的性格弥补了长相上的一些小 bug。 年轻时的何润东虽然脸型明显偏长，但毕竟身材高大阳光自信，所以多少还算得上是帅哥一枚。特别是他出演的项羽角色，穿上战袍后硬朗帅气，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但是在风云中，他饰演的步惊云却让观众诸多吐槽，顶着一张泡面钢丝头的他竟然给人一种小丑的感觉，也难怪网友会把他的各种表情做成表情包。无论是和同样以泡面造型饰演李玄欢的焦恩俊相比，还是和电影版中的饰演步惊云的郭富城相比，何润东的帅气都荡然无存。然而他雷人的古装扮相并不止这一个，在古龙作品中，西门吹雪明明是一个风流倜傥的剑客，但是却被何润东饰演得格外猥琐，让观众简直不忍多看一眼。陈豪是 TVB 当之无愧的一哥，虽然没有帅气逼人的外形，但出道以来一直片约不断不说，而且几乎步步都是男主角。虽然中间有一些小插曲，他在步入演艺圈之后又当了几年的模特，但是没有什么名气。但在29岁时，他机缘巧合之下进入了 TVB 后，事业就一飞冲天。虽然最初几年他出演的都是男二号的角色，但是一点都不影响他身上的光环，作品的质量在那里，从《洛神》到《金枝欲孽》都足以让他成名。
34岁时，陈豪的演艺人生开始开挂，无论是古装剧还是现代片，他都是当之无愧的男主角，哪怕是如今50多岁的年龄，也一直正当红。起初观众难以接受他的形象，毕竟他和传统审美观众的男主角形象有着很大的差别，甚至有人说他关系硬背景强，总之都不相信他靠自己就能够成为 TVB 的一哥。确实陈豪的长相有些差强人意，特别是随着年龄的增长，他的双颊凹陷，嘴巴突出，怎么看都和男主角的身份不匹配。不过 TVB 里不少男主角都没有绝世容颜，所以有观众便自我安慰说，港圈帅哥云集，像陈豪这样有辨识度的男演员反而会凭借着独有的魅力冲出重围。至于陈豪的演技也是众说纷纭，有的觉得他演技出众，也有人说他千人一面，没有什么明显的突破，甚至有人说他表演方式太过夸张，缺失了自然的味道。但也许是得益于身高上的优势，陈豪整体给观众的感觉还是高大伟岸的，而且他的丑帅也渐渐被观众接受，所以看习惯了他能红到现在也就不足为奇。在电视剧《春来枕星河》中，剧本里英俊潇洒风流倜傥的男主角竟然找了一个其貌不扬的男演员罗正来出演，着实让人大跌眼镜。罗正的脸型太过消瘦，棱角过于分明，特别是脸颊到下巴那一块更是怎么看怎么别扭，无论是正面还是侧颜都丝毫找不出美感。最初他是凭借一档选秀节目出道，当时不知为何长相并不出众的他竟然成了门面担当，或许正是因为众多粉丝的追捧，罗征才得以迅速出道，事业瞬间进入了快车道。他不仅创下了一年出演7部作品的显赫战绩，而且在短短的时间里就从配角成为了主角，资源好的让人羡慕。但是在荧屏中，罗正的颜值却让观众不敢恭维。如果说剧照里的他还有一些帅气的话，那么当他真正出现在观众面前时，让人觉得简直判若两人。在惹不起的千岁大人里，他的大长脸、高鼻子、肿眼泡都让观众看得很出戏，特别是他的侧脸，下巴更是显得格外突兀，让人看得格外尴尬。到了《春来枕星河》中，他的剧照就已经让观众有些诧异，当看到了他的正式出演时，大家才明白剧照并没有 P 图过分，而是他的颜值的真实写照。罗正的整张脸就像是被刀切了一样，五官凹陷毫无立体感，可是他的鼻子就突兀的直插云霄，再加上厚嘴唇凸下巴，怎么看都是丑男一枚。可他偏偏对自己的颜值迷之自信，出演的都是一些角色美男的人物，只能说他呈现的每一个角色，特别是因为他的古装扮相，都没有让观众惊喜过。王龙华是中戏表演专业科班出身，和张翰、王凯是同班同学，在他10几岁的时候就出道了，14岁的时候就在音乐题材电视剧《水果姑娘》中饰演男主角冰棍，那时候的他浓眉大眼，很有几分帅气。22岁那年，王龙华被挑中出演了《新红楼梦》中的贾琏一角，这个角色戏份是很重的，但是这个时候的王龙华已经感觉有些怪怪的，虽然他是大眼睛，还有一些阳刚之气，可是与87版中的贾琏的扮相相比，相差不是一点两点。那时候王龙华也没有被批评过外貌，直到他担当主角出演了《宠儿传奇》，这部剧有张含韵、王艳、沈梦辰、王刚、宝剑锋、林永健这些知名的演员，但都是来给王龙华当绿叶的。王龙华还在《宠儿传奇》这部剧中的造型被网友称为辣眼睛，甚至还喜提了史上最丑男主角，女版西门大妈的称号。王龙华在剧中面部皮肤看着非常僵硬还反光的感觉，眉毛是半永久的感觉，韭菜叶子般宽的双眼皮让他整个人都特别的不自然，造型也特别的夸张，不是梳着奇怪的空气刘海，就是扎着小辫子，衣服花花绿绿。即便如此，不知道的还以为王龙华是一个群演。古装不好看的张一山在这部剧中都比他好看很多，王龙华和女主角张含韵对戏的时候总觉得莫名尴尬。其实他演这部剧还不到30岁，也仅仅比张含韵大1岁，但是外表他像女主的父辈。这部剧最后的评分只有2.4分，可以说评分相当低了，因为这部戏的评论太差，以至于王龙华好几年没有新戏。但是他还有一部男主戏《少年康熙》没有上映，这部剧也有黄圣依、张铎、江洪波、李成儒等明星当配角。除了能要男主戏之外，王龙华的社交平台上居然有粉丝1200万，要知道很多当红明星粉丝能达到千万的也不多。当然不管是男演员还是女演员，要想在演艺圈立足，演技才是最重要的，至于颜值顶多也只能算是加分项，有当然更好，没有也不用自怨自艾。但是身为演员一定要有自知之明，如果自己的形象不够出众，那么尽量不要接下英俊帅气或者美艳动人的角色。
否则当自己的形象气质和剧中角色不符时，得到的必然只有观众的吐槽。与长相吃亏但是主角戏不断男演员，小伙伴们还有什么补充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与仪态进行互动哦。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喜欢四仪态的视频就请多多订阅和关注，四仪态每天都会更新精彩内容哦。